不管是什么肉，从冰箱里面拿出来解冻的时候，千万不能用水泡。用水泡的话，这块肉完全是废了。如果是用水直接泡来解冻的话呢，第一，营养会流失一大半；那么第二的话，就是会影响肉的口感和肉的味道。今天的视频主要是教大家能够快速的解冻好肉，而且呢，解冻好的肉跟新鲜的一样。今天的这个方法呢，不管是用牛肉、羊肉或者是鸡鸭鱼肉，都可以用这个方法去操作。好了，闲话不多说了，下面跟着视频一起看一下是怎么操作的。这是一块2斤的猪肉，我们首先把猪肉呢放到一个大碗里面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需要一个空碗，空碗里面倒半碗的温开水，然后温开水里面放2到3勺的食用盐。好，放了盐之后，用筷子呢充分的给它搅拌均匀，支盐融化。这里需要注意的是，不能用刚刚烧开的开水，要用温水才可以。如果用开水的话呢，就会把肉的表面上烫熟了，这样子会影响口感。然后把温盐水倒在肉的表面上，把温盐水倒完之后，就放大碗里面，然后静置半个小时左右。因为最近气温比较低，需要的时间稍微长点，需要半个小时左右。好了，半个小时过去了，表面上的冰块也已经融化掉了，就表面上已经有点软了。这个时候呢，其实也可以切得动了，但是里面还是比较硬的。然后这个时候也不能用水泡，再撒上第2次盐。撒了盐之后，我们再用手把肉的每一面都给它涂抹均匀。经过第2次撒盐之后呢，就能够快速的把里面那些冰块给融化掉。用这个方法，不管你的肉放了多长时间，再拿出来吃的话，依然很新鲜。把盐全部撒上去之后，再放那里静置大概10分钟左右。好了，10分钟过去了，看一下这么解冻出来的肉呢，颜色看起来非常的新鲜，跟新买的一样。如果是用水泡出来的肉呢，肉的颜色呢会发白。好了，我们再用刀切一下，看一下能否切得动了。用这个方法呢，确实是挺实用的，在最短的时间内能把肉呢解冻好。看一下这么厚一块肉呢，很容易就切开了。这么切开，看里面的肉的颜色呢，还跟新鲜的一样，特别的红润。你自己在家可以做一下试验，用水泡过的肉呢，跟用这个方法来解冻，那口感真的是差别非常大。用这个方法解冻出来的肉呢，能保留肉的营养。现在呢，快过年了，家里面都会囤一些猪肉，这个方法呢，一定要收藏起来，说不定你哪天会用得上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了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家常美食和生活小技巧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